时间转眼来到了阳春3月，天气越来越暖和了，院子里的猫腻儿也多了起来，久违的阳光又温暖了这个小院。正午时分，主子们开始活跃筋骨了。一向小家碧玉的口罩，这个时间都像个悍妇，逮谁吹谁。可能我喜欢农村生活的一个原因，就是农村有院子了，养些猫猫狗狗在院子里很是幸福。天气转暖，猫咪就要开始褪毛，小伴儿每次舔毛都看得我抓心挠肝，不舔不知道，一舔吓一跳。小伴儿的嘴不是在吃毛，就是在甩毛的路上，反正它的嘴和毛是分不开了。为了帮助猫咪解决这个问题，我决定在家里种麦子。据说猫咪吃麦子能帮助代谢舔进肚子里的猫毛，农村别的没有，种麦子还是很方便的。经过一个冬天，这土都冻了，需要翻一下。在我干活的时候，猫咪也没闲着，不是在监督我干活，就是在啃毛薄荷。这么小的毛薄荷，它就给啃了，也不知道它的良心会不会痛。不过不碍事，只要根儿在，它还会再长出来的。翻好了土，又浇了2桶水，增加土壤水分，但过于潮湿的土壤也不太适合种小麦。为了让土充分吸收水分，我选择第2天播种。第2天，我又重新把土翻了一遍，感觉土壤的湿度和松散程度已经可以了。于是猫咪们就陆续开始进场施肥。施好了肥，我就又翻了一遍，开始播种。在这儿播种不是为了收麦子，而是为了让猫吃，所以我决定采用高密度种植法，希望长出来的猫草像草坪一样茂密。一顿操作下来，我又培上了土，没敢培沙子，担心猫咪误以为是给它们准备的粪坑。第3天，我又用喷壶给表层土淋上了水，这样能更好的促进小麦发芽。剩下的就交给时间吧。1个星期后，毛都没长出来，一个发芽的都没有。你们知道吗？这简直就是奇耻大辱啊！我一个农村人种麦子，小半斤种子，竟然一粒发芽的都没有。我感觉我也对不起7只猫，白让他们等了1个星期。当然，他们还贴心的中途去给施了肥。为了弥补我的过失，我决定去找现成的。既然种不出来，我就去找已经长出来的。于是我跑到别人家麦子地去挖现成的。我还贴心的带了一撮麦子种，种在了我挖坑的地方。心想，这算是交换了哈，大爷。当然，如果这块地的大爷看到了这个视频，也可以联系我进行补偿。这块地的位置就是在这只狸花猫的旁边。这地离家不远，但团子应该没有来过，他是跟着我跑过来的，所以也没系绳。来都来了，那就顺便带他踏踏青吧。带着2撮麦子，我和团子就耀武扬威的回家炫耀了。如果我不说，小伴儿应该以为我是在外面种的吧。好歹在猫界，我要维护住自己的尊严，铲屎官是无所不能的。